走出车站，他也不说往哪儿去，只自顾自地滑着快步。没奈何，我只得跟在他后头，两人之间保持着1公尺左右的距离。当然，你要想走在他身边也并非不行，但不知怎的，我有点畏缩，所以总是没法和他并肩齐步。在距他1公尺的后方，我边盯着他的背，他的乌黑的长发，边走着。他的发上插着一只茶色的发卡，旁边则是一只白白的小耳朵。直子常回过头来和我说话，有些话我能答得出来，有些则不知该答些什么，有些更是听不清楚。但他似乎并不在乎我究竟能不能听得见。他回过头来，说完自己想说的话之后，便又继续往前走。算了，反正这天气挺适合散步的，我想就随他去吧。然而，直子越走越不像是散步。他在饭田桥往右拐，出水渠边，然后穿过沈保町的十字路口，再爬上御茶水的坡道，到达本乡，最后又沿着东京都店的轨道走到了居训。这一段路并不算短，到了居训时，正是日落时分，这是个晴朗的春日黄昏。这是哪儿？直子仿佛大梦初醒般问道。居训，我说。你不知道吗？我们绕了一大圈呢。为什么会走到这儿来呢？那得问你呀，我只是跟来的。我们走进车站附近一家面店，随便叫点东西吃。口干舌燥的，我喝了些啤酒。从点菜到吃完面，我们一句话都没说。我已走得精疲力尽，他则将两手搭在桌上，仿佛又在沉思。电视上的新闻报道说，今天因为是星期假日，风景区到处人山人海，而我们从四谷走到居训。你身体不错嘛？吃完面，我说道。你吓了一跳？念初中时，我曾经是马拉松选手，跑过10公里、15公里的，而且因为我父亲也喜欢爬山，小时候一到星期天就去爬。你知道的，我家后面是一片山嘛，自然而然的脚力就不错了。不过倒真看不出来哦，我说。是啊，大家都以为我弱不禁风呢，但是人岂可貌相呀。说罢，他附带的微微一笑。反倒是我失礼了，累得不像话。真抱歉，黏了你一天。但是我很高兴能和你说说话呀。我们从没有过单单2个人聊天的机会呢，我说道。其实我根本不记得今天都聊了些什么。他开始无意识地拨弄桌上的烟灰缸。如果可以的话，如果不会太打扰你，我们能不能再碰面？当然，我知道我没有理由做这种要求。理由？我惊道。没有理由是什么意思？他倏地红了脸，也许是我吃惊的过头了。我说不上来了。直子急于辩解，他把运动上衣的袖子卷到臂上，跟着又放下来，灯光将他臂上的汗毛染成一片金黄，煞是好看。我原本没打算说理由2个字的，我原本不是这个意思的。直子一手靠着桌子，盯着墙上的月历好一会儿，像是期待从那上面找出适当的词汇来解释似的，但他当然没有找到。叹口气，他闭上眼睛，又转去拨弄发卡。没关系，我说，我想我能了解你的意思，不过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呢。就是说不上来，直子说道。最近我老是这样呢，
每当想要表达些什么，脑里就尽浮现出些牛头不对马嘴的字眼来，不是牛头不对马嘴，就是正好相反。然后呢，越想把它纠正过来，脑袋里就越是混乱，越是牛头不对马嘴。这么一来，反而忘了自己最初的意思了，仿佛自己的身体分裂成两个，彼此追着跑。正中央有根粗大无比的柱子，就绕着它打转追逐。最适当的字眼总是被第二个我揣在怀里，第一个我是绝对追不上的。直子抬起头，凝视着我的眼。你懂吗？我想谁都会有那种感觉吧。我说，每个人都想表达自己，无法正确的表达时就开始急了。听我这么说，直子似乎有些失望。跟那个不一样，直子说道，但并没有再做说明。我们当然可以再碰面呢，我说，反正星期天闲着也是闲着，走走路对身体也好啊。之后我们搭上山手线，直子在新宿改搭中央线，他在国分寺租了层小小的公寓。你觉得我说话的方式是不是和以前不一样了？分手时，直子问道。是有点不一样，我说。不过我搞不清楚是怎么个不一样法。老实说，从前我们虽然常在一起，却似乎很少说话。是啊，他也赞同。下个礼拜六我可以打电话给你吗？好啊，当然可以，我会等你，我说道。我是在高中2年级那年春天认识直子的。那年他也读2年级，读的是一所贵族的教会学校。这学校贵族到什么地步？你若是太用功读书，会被人说闲话，说是不高尚。我有个感情不错的朋友，叫沐月的。与其说感情不错，倒不如说是唯一的好友，一如字面所示。直子正是他的女朋友。沐月和他是从呱呱坠地便开始的青梅竹马，两家的距离也不到200公尺。正如一般青梅竹马的情侣一般，他们俩的关系相当公开，但并不会成天腻在一块儿。两人时常互相到对方家中做客，和对方的家人共进晚餐或打麻将。我也常常充当电灯泡。直子会将他的同学带来，4个人一起到动物园玩，或是去游泳、看电影等。不过老实说，直子带来的女孩子可爱是可爱，水准显然是在我之上。我始终觉得还是公立高中的女孩子比较适合我，谈起话来比较自在，虽然她们是粗俗了些。我一点儿也弄不懂直子带来的女孩那可爱的脑袋里究竟都在想些什么。我想或许他们也无法了解我这个人吧。从此沐月不再要我参加4人约会，以后就只有我、沐月、直子3个人一块儿出去玩，或是聊天什么的。说起来是有点畸形，但结果证明这才是最愉快、最完美的安排。一旦有第4个人加入，气氛就立刻变得很僵。我们3个人约会的时候，真像极了电视上的访谈节目。我是客人，沐月是脑筋灵活的主持人，直子则是助理。沐月总是扮演中心人物的角色，这对他来说是轻而易举。沐月确实有种喜欢冷笑的习惯，旁人常会误以为是傲慢，但他其实是个亲切而公正的人。我们在一起时，他总是特别留意，设法对直子和我同等待遇，又是说话又是开玩笑的，不让我们之中任何一个人
觉得受到冷落。要是有任何一方始终保持缄默，他便会转去和他说话，说些和对方有关的话题。也许有人会觉得这么做太累人了，但事实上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因为沐月有一种能随时意识到气氛变化并巧妙应付的能力，同时更有种罕见的能力，能从对方无聊之极的谈话中设法找出几个有趣的话题来。所以和他聊天时，在不知不觉中，你会以为自己很风趣，自己的人生也十分趣味。不过，他绝不是那种社交人物，在学校里，他只和我一个人熟。我实在不明白，为什么像他这么一个脑筋好、口才好的人，不往外头那一片广大的世界发挥他的能力，却自足于我们这小小的三人世界。我也不明白他为什么选择我做他的朋友，因为再怎么说，我都是既平凡又不起眼，只喜欢一个人看看书，听听音乐，并没有沐月那种随时驱走冷场、取悦他人的才干。但尽管如此，我们还是一拍即合，马上成了好朋友。他的父亲是个牙医师，出了名的医术好，收费高。这个礼拜天要不要和我们一起约会啊？我的女朋友念女校，她会带可爱的女孩来哦。一认识，沐月立刻对我说，我也立刻答应。如此这般，我才认识直子。我、沐月、直子，我们三人的约会于是频繁了起来。但只要沐月离开座位，我和直子便立即僵住了。两个人都不知道该说些什么。事实上，我和直子之间并没有共通的话题，没奈何，我们只得默默地喝水，或是开始拨弄桌上的东西，静静地等沐月回来。沐月一回来，又继续聊下去。直子不爱说话，而我又是个比较喜欢当听众的人。两人单独相处时，我总觉得有些不自在，并不是合不来什么的，只是无话可说。在沐月的葬礼过后2个礼拜，我曾和直子碰过一次面。我们约好在咖啡店碰头谈点事情，谈完之后就不知该说些什么了。我试着找了几个话题和他聊，但总是说到一半就接不下去了，而且直子在说话时总是多所提防。我老觉得他似乎对我有些不高兴，只就不知道原因何在。之后我便和他分手了，直到再次在中央线的电车中相遇为止的1年当中，我们不曾再见过面。我想，直子之所以对我不高兴，会不会是因为最后一个和沐月见面说话的人是我，而不是他？这么说也许并不很妥当，但我似乎能理解他的心情。倘若可能，我情愿当时是他而不是我。然而事已至此，再怎么想也是枉然。在5月一个风和日丽的午后，刚吃完午饭，沐月便邀我翘掉下午的课，一起去玩撞球。我对下午的课也是没啥兴趣，两人于是走出校门，晃呀晃的下了坡路，往港口方向走去，然后走进一家撞球俱乐部玩了4局。第1局我赢得相当轻松，沐月便突然认真了起来，赢了其余3局。按照事先的约定，我付了钱。奇怪的是，打球时他居然一句玩笑话也不说。
结束之后，我们各抽了一支烟。你今天怎么这么严肃呢？我说道。我今天不想输嘛，沐月满足地笑道。就在当天晚上，沐月死在家中的车库里。他将橡皮管接到 N360 的排气管上，再用橡胶胶带封死窗口，然后便发动引擎。我不知道究竟花了多久时间，他才死去。总之，一直等到他的双亲探过亲戚的病回家，将车库门打开放车子时，才发现他早已气绝。当时车上的收音机还开着，雨刷上夹着一纸加油站的收据。没有遗书，也想不出他的动机。由于我是最后一个见到他的人，警察便把我调去问话。我对问话的警官说，我完全看不出他有什么异样，他和平日没什么不同。警官对我和沐月似乎都没有好印象，他大概是觉得翘课去玩撞球的高中生会闹自杀，根本不足为奇吧。结果就只在报上登了个小方块，事情便草草结束了。那辆红色的 N360也被处理掉了，而沐月在教室里的座位上则放了好一阵子的白花。从沐月死后到高中毕业为止的这10个月之间，我发现我很难在周遭的世界中找到自己的定位。我是有个女朋友，也和她上过床，但也维持不了半年。我从来不曾对她动过情。后来，我选了一所比较容易进去的东京私立大学考，之后就浑浑噩噩地进去念了。临行前，那女孩一直要我打消主意，但我当时只一心想离开神户，到另一块陌生的土地上开始我的新生活。我已经跟你有过关系了，所以你就不理我了，是不是？他哭道。没的事，我说，我只是想离开这个地方而已，但他却不能谅解，于是我们便分手了。在开往东京的新干线上，想起了他的种种好处，觉得自己实在过分，不仅有些后悔，但眼看着木已成舟，我只好下定决心忘了他。到了东京，住进宿舍，开始我的新生活时，我知道只有一件事是自己该做的，亦即凡事都不能想得太深，凡事和自己之间都必须保持适当的距离。我决定将过去的一切忘得一干二净，忘了那铺着绿毡的撞球台，红色的 N360，座位上的白花，还有从火葬场那高耸的烟囱冒出来的烟，警察局的审问室里那个厚重的文镇，这一切的一切都要忘掉。刚开始的时候进行的还算顺利，但不论如何努力想忘掉，我心中总是还残存着一种朦胧而仿佛空气一般的凝块。随着时光的流逝，那凝块渐渐地形成了一种单纯清楚的形状。我现在可以用一句话来替代这个形状了，也就是底下这句话：死不是生的对立，而是它的一部分。将它替换成文字，就显得俗气多了。但对于当时的我而言，我所感受到的并不是文字，而是一种空气的凝块。
死，它存在于文阵里面，存在于撞球台上面4个并排的红白色球里。我们一边慢慢地将它吸进肺里，像是吸细小的灰尘一般，一边过活。在那之前，我将死看成是一种和生完全迥异的东西。死就是总有一天死会紧紧地箍住我们，但是反过来说，在死箍住我们之前，我们是不会被死箍住的。我一直觉得这是最合乎逻辑的思考方式。生在这头，死在那头，而我是在这头，不是那头。然而，自从沐月自杀的那个晚上开始，我无法再把死还有生看得那么单纯了。死已不再是生的对立，死早已存在于我的体内，任你一再努力，你还是无法忘掉的。因为在5月的那个夜里，箍住沐月的死也同时箍住了我。我就这样一面感受那空气的凝块，一面度过我18岁那年的春天。但同时，我也努力不让自己变得深刻。我渐渐能意会到，深刻并不等于接近事实。不过左思右想，死仍旧是一种深刻的事实。我便在这几乎令人窒息的矛盾中来回地兜着圈子。如今回想起来，那真是一段奇妙的日子。在生的正中央，一切事物都以死为中心，不停地旋转着。